男人只是将飞机上发的盒饭带下了飞机，没想到就因为这个行为而被安检人员当作罪犯当场抓获。他们凭借多年的经验断定男人正在走私毒品，于是命令他脱下裤子从里到外仔细检查。看到男人菊花一紧，就知道他在刻意憋着什么。将近20几个小时的飞行时间，他却没吃一口盒饭，想必一定是为了防止排便。警方认为泰迪提前将毒品吞进了肚子里，用身体运毒。泰迪却说警方根本就是在冤枉好人，凭什么就因为自己没吃盒饭就认定自己是毒贩？警方告诉泰迪，既然想要自证清白，就去拍一个 X 光。泰迪却说自己肾衰竭，不能接触辐射，警方只好将他强制带去医院做普通检查。医生说泰迪肚子里鼓鼓囊囊，从胃里到肠子里都塞满了坚硬的不明物体，但医生也不知道那是什么东西，反正可以肯定绝对不是食物。要想确定是不是毒品，就得等泰迪亲自拉出来。随后警方把泰迪带去了酒店。按照当地法律，他们有权利扣留嫌疑人7天的时间，他们会派人24小时的盯着泰迪，直到获取到他的排泄物。警方将房间里所有的出风口进行密封，防止